吹风机电线的保护软管已经断裂，无保护作用，电线这样不断的弯曲，电线迟早会夭折的。我们来拆机一探究竟，一步一步拆开螺丝。没想到这小小的空间还能塞下那么多组件，我的老天爷啊！电线都烧焦断裂了，使用小钳子剪断烧焦的电线，再脱掉电线的外皮。接着我们先粘好电线的保护套管，感觉粘得挺完美的。接着把电线穿过套管，再把电线线头脱线。脱线完成后，分别将它焊接到它原本应该的接点位置，再套上热缩套管保护，然后一一的把所有组件组装回去。这么小的空间，要把它塞回去也是挺有难度的。这时候想到，如果可以使用 AI 帮你组装，那就太棒了。在梦里应该什么都能实现，只能使出武林绝学乾坤大挪移。组装好所有的组件以及外壳后，就是插电送电测试一下，这只吹风机就这样复活了。进入频道观看更多 DIY 影片，赶快订阅起来。